喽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开门吗？开门。我一位。嗯，好，那这里或者是那边都可以。嗯，你觉得呢？嗯，哪个位置最好啊？嗯，这里可能会稍微凉一点。好。欢迎光临。点餐的部分。哇哇哇哇哇哇！很近。点餐的部分呢，我们在这边，然后扫我们口碑，然后点餐，然后我们这边就可以出货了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紧张，尿尿，要去请安是不是？我们两个太粉丝了。吃梦姐吗？嗯，来吃东西吗？点了什么？苦尽甘来个浓汤。嗯，食材差不多了，最后一份了，是吧？等现在这位客人点完，我们就可以收了，好吗？现在这位客人点完，我们就可以收了，好吗？嗯，就用这个，我看一下。你们在干嘛？啊，去，赶紧去！一起！你好！服务员！你好！太棒了！不好意思，马上就好。我想问一下，就按这个吗？要还是我已经订好了 ？No， 要按这个。要按这个。嗯。然后就付款，我那里就可以收到了。OK， 谢谢。不客气。笑容真好。不好意思。谢谢你。你刚说点过餐了吗？点过了，付过钱了。他排骨可能会久一点点，那蘑菇汤现在马上帮你上，五分钟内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是5:58，看。这个是你们自己设计的餐厅吗？没有啊。
可是有一点自己的那种概念。陆陆续续，对，因为其实那边还有一家餐厅，说不定跑去那里吃了。那一家比你这家好吃吗？没有，怎么可能？不好吃，我们的东西价廉物美，他们卖的东西不一样，对吧？他们比较轻食为主。